现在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个 SW-15P 逆龄时光能量嫩肤鱼的一个整体的一个操作流程。下面我们来讲解一下这个具体的一个加水流程。先就把电源打开，滴丝插座插完，不要给它插电。插电的话，我们现在听到滴的一声响的话，这里会显示一个绿色的一个光源，蓝色的一个光源，就说明机器已经通电了。下面我来加水，这个100毫升的水加满，刚好加满。那这里加水孔，按下这个加水孔，这里弹出来，那我们把它打开，打开，那我们慢慢的加，把水加注进去。啊，在加水的过程中不要太着急。还有这个的话，可以放一种一点比较不要粘稠的一个精华液上去，用水来对勾下去就可以了。100毫升的水加满之后，那我们把盖子盖住，盖住这一个，这里大家会看到这里一个还有个小孔，这个小孔的话就是这个针筒管用来排气用的，插上去，先捏住。先捏住，那我们加上这里，那进行一个排气，看到没？这里抽点水上去，会放出来。这样水加满之后，那我们现在进来讲解一个整体的界面的一个操作了。这里电源已经操作起来了，那我们按下它，这里会显示一个30，这显示一个30，这里会显示一个。红的一个光点，那我们看到这里会出现一个光点了。光点的话，那我们按它，这里会显示一个时间，那我们这里按的就是时间的一个加减，最高可以达到60分钟最高。那我们想这现在的话光源不够光，那我们再按一下这个光能的选择键，这里会显示一个15呢，我们继续加，往上加，最高可以加到30。那看一下现在的光源就亮了很多了。那我们再选择其他的光源的话，再按下这个最右手边这个光能选择键，这里按下，那这里会显示一个绿色的一个光源的标记出来。那我们现在进行绿色光源，那我们也一样的操作，如果是想光能太想高一点，那我们继续加。最高加到30，那现在光源就比较光了。继续再按这个，再按一点，那现在变成蓝色，还是一样，想把光源调光或者调低都可以的。第四个，这个就紫外线的光，这个是紫外线光，这个会看到我们这里会显示几个光源，这个就是正中的一个紫外线的一个补盖光。那下面再继续按，再选择，那这个就显示了一个橙光出来。再继续加，显示这个橙光是两种颜色的一个搭配，一个红色跟一个绿色的一个搭配。这个再继续按一下，这个就一个青光，就是一个红色跟蓝色的一个搭配，这两个在显示中。那我们也一样加，把光源加大，那就30。再按，这里一个青光，那继续按，就加大。再按下，这个三个颜色加在一起就变成一个白光的一个光能，白光的一个光能。那再按一下，那这里就相当于停止了，停止，没有其他的光源。那下面我们再讲一下这个冷热喷的功能，这里会出现一个冷的这个标志，看到没有？左手边最左手边这个冷一个标记，那我按它一下，这里的话就出现一个喷雾了，会看到一个三个孔位的一个喷雾出来。刚好三个孔位，这个就是一个冷喷的一个喷雾效果，这个效果非常的柔软，
那像我们如果是要热敷的话，那我们把这个冷的话把它关了，那我们进行一个热敷，点一下这边冷光的一个旁边的右手边这个一个热敷，那我们会听到风扇负离子的一个操作出来，那慢慢的最高的温度我们可以达到40度，这个温度一个热敷的就是打开毛孔来进行一个毛孔的一个激活细胞。用我们用这台讲解完了这个热喷之后，那我们讲解第三个一个功能，这个功能的话是一个循环光的功能，还有一个是静变的一个功能。那我们这里选择，如果是选择了红色之后，那我们按下这里有一个，那我慢慢的看一下这个光是慢慢的一个静变的一个转换，从光到亮，看没有，慢慢的它这里按了慢慢的亮起来，它从光到亮的一个静变的一个光能。那我们如果是想其他的几个颜色进行一个循环的话，那我们把这里再按一下，选择这里有两个颜色，那我们点一下这里，那你看一下这个颜色，就两种颜色在不停的一个兑换的一个交变，这个是一个循环光。那如果想用三种色，那就是按这里，这里有三个颜色进行，那我们再按一下这个循环面，那里它进行三个颜色一个循环，看到一个三个颜色的一个循环光，这个是一个循环光的一个功能，这个一个循环光，那我们再按一下这里就没了，这里就停止了一个操作，整体的光源。机器的一般的话，我们建议的一个操作是第一步打开热敷激活毛孔之后，第二步进行敷面膜，再把光能选择出来，对应的治疗美白的还是护肤的，选择不同的光源来进行治疗，最后一步再进行冷敷的进行一个加强的一个补水。就我们这台机的话，整体的一个流程和讲解就说完了。用完之后，那我们进行一步的话机器的一个清洁和打理。那我们如果是用精华液的话，那我们在最后一步的话就加点清水来这里，让它一个冷喷把它喷出来，进行一个机器的一个清洁，最后的话就把机器关掉，整体的一个流程就没有了。